热点资讯、时事点评。大家好，我是小库。据新华社报道称，9月22日18时许，中国天舟1号货运飞船在完成空间实验室阶段任务以及后续拓展试验后受控离轨，进入大气层烧毁。天舟1号是我国自主研制的首艘货运飞船，于2017年4月20日发射入轨，已稳定运行5个月，期间按程序开展一系列空间科学实验和应用技术试验，先后验证空间站货物补给、推进剂在轨补加、自主快速交会对接等重要关键技术，为中国空间站研制建设和运营管理积累了重要经验。天舟1号的使命圆满完成，标志着中国载人航天3步走计划跨入第3步道，建成长期载人的大型空间站。从中国航天局发布的消息来看，我国空间站基本构型为 T 字形，由从2019年起先后发射的3个22吨舱段组成。天河核心舱居中，问天实验舱1号、梦天实验舱2号分别连接于两侧。该空间站完全由中国独立构建，我国有100%自主权。在中国空间站即将完成之际，据俄罗斯日前公布的消息来看，国际空间站将于2024年退役，而且在短时间内，即便美国、俄罗斯等国也无法再建成一座可用的空间站。这段时间的空白该找谁填补？答案一目了然。回顾当初中国载人航天的艰辛之路，上世纪90年代，以美国、俄罗斯为首发起国际空间站计划，包括英国、日本、德国、巴西等10余个国家参与，却以防止太空技术扩散为由把中国拒之门外。愤慨之下，中国决定自研。在与西方合作无门的情况下，中国决定独立建设空间站。1992年9月21日，中国载人航天工程正式启动，并采用3步走的发展战略。中国国际空间站建设并非一蹴而就，自1999年神舟1号发射，迄今为止，中国神舟号飞船一共进行11次发射。今年4月20日，天舟1号货运飞船发射升空，完成与天宫2号对接和推进剂补加试验。自1992年立项到2022年左右成功构建，30年的时间，一步步摸索方才有今天的成就。据中国航天局称，明年中国空间站将升空，预计2022左右年完成建造，并随即投入正常运营，开展科学研究和太空实验，促进中国空间科学研究进入世界先进行列。且我们的空间站不带国际，就叫中国空间站道，意思简单明了。中国单独完成的空间站将由自己做主。据俄罗斯公布的消息来看，国际空间站将于2024年退役，中国空间站预计2020年左右建成。如果天宫2号状态良好，延期服役，太空或将首次出现2个中国空间站交相辉映的画面。其实，早在天宫2号发射升空后，美国、英国、法国、德国、日本、巴西等多国媒体便进行过全面报道。西方媒体称，等到2024年国际空间站退役后，中国成为唯一拥有在轨空间站的国家，能够极大程度上推动中国与世界各国在空间科学领域的合作。空间站在科学研究、宇宙探索等方面意义重大，任何国家都不会轻言放弃。由于资金不足等问题，美俄主导的国际空间站完全建成耗费10余年，使用时间不到10年就面临退役。目前，俄罗斯已经表示放弃独立研发空间站，选择并入中国空间站计划。等到2024年国际空间站退役，英国、法国等欧洲国家，包括日本、巴西等国将无法继续开展空间站计划。
据悉，仅往返太空的路费就不是一笔小钱。目前，俄罗斯的联盟号宇宙飞船是从地球到空间站的唯一交通工具。若要加入空间站，不拿出千亿级别的预算，还搞什么航天技术？观众朋友们，本期节目就播送到这儿。喜欢我和小快的节目，别忘了订阅和点赞。我们下次再见。成与天宫2号对接和推进剂补加试验，自1992年立项到2022年左右成功构建，30年的时间，一步步摸索方才有今天的成就。据中国航天局称，明年中国空间站将升空，预计2022左右年完成建造，并随即投入正常运营，开展科学研究和太空实验，促进中国空间科学研究进入世界先进行列。且我们的空间站不带国际，就叫中国空间站道，意思简单明了。中国单独完成的空间站将由自己做主。据俄罗斯公布的消息来看，国际空间站将于2024年退役，中国空间站预计2020年左右建成。如果天宫2号状态良好，延期服役，太空或将首次出现2个中国空间站交相辉映的画面。其实，早在天宫2号发射升空后，美国、英国、法国、德国、日本、巴西等多国媒体便进行过全面报道。西方媒体称，等到2024年国际空间站退役后，中国成为唯一拥有在轨空间站的国家，能够极大程度上推动中国与世界各国在空间科学领域的合作。空间站在科学研究、宇宙探索等方面意义重大，任何国家都不会轻言放弃。由于资金不足等问题，美俄主导的国际空间站完全建成耗费10余年，使用时间不到10年就面临退役。目前，俄罗斯已经表示放弃独立研发空间站，选择并入中国空间站计划。等到热点资讯、时事点评。大家好，我是小酷。据新华社报道称，9月22日18时许，中国天舟1号货运飞船在完成空间实验室阶段任务以及后续拓展试验后受控离轨，进入大气层烧毁。天舟1号是我国自主研制的首艘货运飞船，于2017年4月20日发射入轨，已稳定运行5个月，期间按程序开展一系列空间科学实验和应用技术试验，先后验证空间站货物补给、推进剂在轨补加、自主快速交会对接等重要关键技术，为中国空间站研制建设和运营管理积累了重要经验。天舟1号的使命圆满完成，标志着中国载人航天3步走计划跨入第3步道，建成长期载人的大型空间站。从中国航天局发布的消息来看，我国空间站基本构型为 T 字形，由从2019年起先后发射的3个22吨舱段组成。天河核心舱居中，问天实验舱1号、梦天实验舱2号分别连接于两侧。该空间站完全由中国独立构建，我国有100%自主权。在中国空间站即将完成之际，据俄罗斯日前公布的消息来看，国际空间站将于2024年退役，而且在短时间内，即便美国、俄罗斯等国也无法再建成一座可用的空间站。这段时间的空白该找谁填补？答案一目了然。回顾当初中国载人航天的艰辛之路，上世纪90年代，以美国、俄罗斯为首发起国际空间站计划，包括英国、
日本、德国、巴西等10余个国家参与，却以防止太空技术扩散为由把中国拒之门外。愤慨之下，中国决定自研。在与西方合作无门的情况下，中国决定独立建设空间站。1992年9月21日，中国载人航天工程正式启动，并采用3步走的发展战略。中国国际空间站建设并非一蹴而就，自1999年神舟1号发射，迄今为止，中国神舟号飞船一共进行11次发射。今年4月20日，天舟1号货运飞船发射升空。